酸菜鱼都吃过吧？泰二酸菜鱼吃过没？这是一家非常狂傲的酸菜鱼店，有很多莫名其妙的店规，比如超过4人不接待、不拼桌、不加味、不加辣、不减辣、不外卖等等。主打就是一个顾客说啥我不听，我有自己的规矩，爱吃不吃随你便。但就是这么一家不为消费者考虑的店，曾经干到身家100亿，翻台率在巅峰时甚至超过海底捞。品牌哥这个大冤种就曾怀着好奇心去吃过一次，评价就3个字儿：我不配。为啥这么说呢？具体来看，138元的中份鲈鱼酸菜鱼大概只有10几片鱼片，2个人吃太过于寒酸，然后就需要点一些其他菜搭配，随便加2个菜和饮料，总价就得200出头了。如果还想来碗米饭，不好意思，米饭单独收费，4元1碗，还是个小碗。一碗饭干完不过瘾，想要再来1碗的时候，服务员会告诉你加钱。没错，米饭续饭也要4块钱，而且这还是降价之后的，之前卖5块1碗。对饭量大的男性来说，仅仅是续饭都会让你心痛。当时这顿饭吃完之后，品牌哥就心想，一个酸菜鱼搞这么傲娇，迟早凉凉。没想到半年之后的今天，突然密集刷到几条新闻，比如泰二酸菜鱼降价也留不住客人，泰二酸菜鱼客单价跌回7年前，泰二酸菜鱼放下身段等等。看来自己猜对了，曾经桀骜不驯的泰二，终究还是被现实打脸了。所以这期品牌故事，咱们就聊聊奇葩的泰二酸菜鱼到底是何来路，为啥曾经被人捧上天，现在又人人喊打。泰二酸菜鱼的亲爹叫做9毛9餐饮集团，1995年由管义宏成立于海南，最早是开山西面馆的。2002年到广州开出第1家分店，然后走上快速发展道路。到2010年，9毛9转型，放弃面馆，转而全面升级为西北菜，并入驻购物中心。至于泰二酸菜鱼的出现，要追溯到2015年的一场意外。彼时的9毛9在经营上遇到了瓶颈，客流减少，营业额普遍下滑，一度陷入困境。而他们的店铺动辄500-600平米一间，资源浪费严重。于是创始人管义宏决定先缩减面积，走小而美路线。但问题来了，缩减面积后暂时无法处理的空闲地方咋办？管义宏合计着，要不再做一个品牌，最好是和9毛9差异比较大的品牌，不能是北方的面食，也不能是北方的产品。有了想法后，管义宏用几个月的时间到处吃，直到发现自己1个月前吃过的酸菜鱼竟然莫名其妙还想再吃时才停止。这股馋劲儿让他决定新店就卖酸菜鱼。2015年7月，第1家泰二酸菜鱼在广州郊区正式开业。为啥取名泰二？多个9毛9的新闻采访里也有记录，当时管义宏取了差不多50个名字，结果大部分都被注册了。后来他直接摆烂，不经意间读到吐这个单词，心里想着突吐，然后泰二就诞生了。至于泰二店里海报上写的名字来源，专心致志做产品，稀里糊涂忘开门，老板太傻等说法，完全就是营销的噱头，谁信谁是小可爱。说到营销，这也是泰二酸菜鱼火起来的关键因素。众所周知，酸菜鱼原本只是流行在川渝地区的一种江湖菜。江湖菜相对于正宗菜，指的是发源且流行于民间，好吃便宜的野路子菜色，没啥技术壁垒。因此酸菜鱼很难创新，也很少有品牌店专门拿酸菜鱼做差异化。泰二刚开始也意识到这个问题，原本是打算在鱼上做文章，但大家用的鱼都是一样的，一个新品牌也不可能自己去养鱼，更不可能把它养得很好。于是他将重心放在酸菜鱼的酸菜上。官方自己的说法是用传统工艺腌酸菜，模仿重庆地窖环境，把酸菜做到最好，强调酸菜比鱼好吃。然后咱们就看到了他家的宣传，酸菜比鱼好吃。有一说一，这算是一个非常好的卖点。第一次听说的人大概率会怀着好奇心，想要试试到底有多好吃。就个人体验来说，泰二的酸菜确实味道独特，这点咱真没得黑。缺点是给的分量太少了，捞几勺子就没了。除了酸菜打差异化，泰二在广告宣传上也比较独特，可以说是餐饮界的一股清流。作为服务业，别人家对顾客是竭尽所能，无条件满足需求，但是泰二酸菜鱼主打的就是一个叛逆，比如不提供酒水，最多只接待4人，不拼桌不加座，酸菜鱼不外卖，吃槟榔的不让进，不会用微信的不接待，一天只卖100条鱼，卖完就提前关门等。这些规矩表面看很劝退，但对于叛逆的年轻人更像是一种激将法。规矩越多，越要尝试一下，
玩的就是心理战。我倒要试试到底有多好吃，敢这么猖狂。于是就出现了每逢饭点，泰尔门口就会聚集一帮等待叫号的食客。很多人不但愿意等，还可以排队2-3个小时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泰二这种做法也是赚钱的根本。首先看接待人数，餐饮行业有个衡量餐厅运营效率的重要指标，叫做翻台率，表示餐桌的重复使用率。翻台率越高，带来的营业额就越高。泰二超过4人不接待和不提供酒水，就能减少顾客用餐时间，增加翻台率，让其在2019年的巅峰时期的翻台率高达 4.9， 把海底捞都干下去了。另外，不允许顾客挑口味，能让菜品的标准化程度提高，说白了就是预制菜，更有效的开源节流。靠这一套叛逆营销，泰二确实成了网红顶流。2016年至2018年，泰二酸菜鱼的复合年增长率达到了 182.3%。2019年上半年实现收入 5.38 亿元，占据九毛九集团的半壁江山。只不过网红想要长红并非易事，这个定律放在泰二的身上也同样适用。如今这位餐饮老网红，他的顶流风光早已不在，门店前也不再排队。根据九毛九第2季度运营表现公告，截至6月30日止3个月，泰二自营门店的翻台率已经降到了 3.6%， 而在2023年上半年，这个数字还是 4.3%。具体到业绩上也是惨不忍睹。根据九毛九集团7月发布的盈利预警显示，2024年上半年预计归母净利润不少于6700万元，同比大幅下跌不超过 69.8%。当然，九毛九集团旗下除了泰二，还有怂火锅、西北菜、商外面等品牌。但实际上，过去几年泰二的营收贡献占比超始终 70%。因此，咱们有理由相信，今年九毛九的业绩颓势，作为主力军的泰二品牌无疑成为了其中的拖油瓶。这从泰二的降价就能看出来。高峰期泰二人均消费80元，到2023年中是75元，而今年上半年则是69元。除此之外，泰二很多菜品也调整了价格，典型如米饭，曾经5元一碗，后来变成4元一碗，以前续饭收费，现在也变成了无限续。甚至他们还打破原则，破天荒地开发了外卖。比如今年5月，泰尔推出了卫星店，即只做外卖无堂食的档口，其中单人份的酸菜鱼搭配米饭的套餐仅售45元，最便宜的套餐如水煮牛肉搭配米饭等仅售35元。当然，违背祖宗的决定也不止这一个，当年宣传的不加辣不减辣，现在也不遵守了，还反手推出了不辣版酸菜鱼。至于超过4人不接待，也不复存在。至少从去年开始，泰二酸菜鱼就拿掉了对用餐人数的限制。现在店内既有允许1人食的2人小桌，也配备了6人大桌，供多人聚餐用。说到这儿，新问题又来了，泰二变便宜了，也更为消费者着想了，为啥反而支棱不起来了？看问题，咱们要多方面。先看大环境，这个话题咱就不多说了。受社会经济影响，现在是性价比当道的时代，穷鬼套餐才更受欢迎。泰二即使降价，和同类竞品相比，性价比也并不高。再从泰二自身分析，咱随便上网搜一下泰二的评价，其实差评早已不绝于耳。性价比不高、太贵、没新意、难吃这几个关键词最为常见。大家的不满根源在于泰二的产品力德不配位。主打的酸菜鱼无法选择辣度，就相当于明晃晃的把预制菜3个字写在脑门上了。现在预制菜人人喊打，泰二肯定要被拿出来说事。更何况你用预制菜就算了，价格还那么贵，3个字评价就是没诚意。至于泰二所谓的降价，社交平台上随便一搜就能看出，价格是降了，但品质和分量也降了。很多网友反映，现在的酸菜鱼没有之前的好吃，分量也变小了。既然提到了预制菜，其实现在酸菜鱼品类的预制菜非常火爆。如果你爱吃酸菜鱼，从网上随便花20-30买一袋预制菜酸菜鱼，回家自己简单加工一下，味道和品牌店里卖的也差不了多少。对比之下，去店里花个100-200也是吃预制菜，就很没性价比了。总的来说，泰二已经在放低身段，尽量让消费者满意了，但力度和诚意都不够。建议泰二去学学米村拌饭，同样是预制菜，人家大大方方承认米饭、小菜、海带汤无限续，人均30就能吃饱吃好。最后，泰二的亲爹九毛九集团有个爱好，旗下的品牌只要混得不好，立马就踢掉。比如这几年陆续停运了怂现煮串串和粤菜那位大叔是大厨，烤鱼品牌赖美丽也转让给了第三方。如果泰二酸菜鱼继续混得不好，说不定未来2-3年也会和咱们说再见。